啊，感谢主。所以弟兄姊妹要去参加壮年班训练。还有我们弟兄真的是多年只有追求他的。那这一段这个弟兄们刚刚有提到，就是他是基于一个非常特别的背景，就是拉撒路被这个从死里复活，对不对？这个当拉撒路从死里复活之后，那个时候可以说是主耶稣在地上那个3年半最怎么讲黄金的时期对不对嘛？因为这里讲说，当拉撒路复活之后，你看马上他们就有一个庆功宴嘛。这个第12章，这个第12章在这个吃饭，西门家里吃饭，你要知道是有原因的，就是为了庆祝拉撒路复活，而不是无原因去吃个饭，清不清楚对不对嘛？因为拉撒路复活，所以呢，在这个第12章开头吃饭这一段他不是才讲吗？就是说这个，这个第9节有一大群犹太人知道耶稣在那里这个就都来了，不但是为了耶稣的缘故，也是要来看他从死人中所复活的拉撒路换句话你就知道，你还有前面这事实上这个第1节也讲得很清楚逾越节前6日，耶稣来到伯大尼，就是他从死人中所复活的拉撒路所在的地方，有人在那里，那里是哪里？就是这个伯大尼，也就是这个拉撒路复活的地方。所以这吃这个饭，就是因为这个拉撒路复活，这样清楚吗？好，那这一同吃饭的人，当然都是这个爱主耶稣的人，对不对呢？所以他们看见这个主在那里做了这样一件奇妙的事，一同的欢乐，就借着这个吃饭庆祝这件事，对不对？好，那这是理所当然，因为他们都爱耶稣。那第二呢，这个因为有许多的人犹太人也来，就是为着不只看主，也要看这个被复活的拉撒路，所以这个消息就传出去。这个第12节你看一下，第2天就有大批上来过节的群众听见耶稣将要到耶路撒冷，哇，这些人就大大的在那里就有欢迎列队欢迎，对不对？对不对那为什么忽然之间主耶稣咸鱼翻身了呢？对不起，我讲这个话是有点不敬对不对呢？这个主耶稣在地上什么时候这样被尊荣，这样被欢迎呢？他是被欢迎过，也很少有这么一个盛大庞大的欢迎队伍，对不对？对不对好，这个为什么？这个后面讲这个这一段他就说了这个17节，当耶稣呼唤拉撒路，叫他从死人中复活出坟墓的时候，同耶稣在那里的群众就做见证。然后18节，群众因听见耶稣行了这神迹，就出去迎接他。你看见没？这个第一段那里有一个庆功宴，那是很容易理解，因为那一班人西门马大、玛利亚都是爱主的，对不对？第二段这个主持完爱宴就往耶路撒冷去，对不对呢？当他去耶路撒冷的时候，这样一个这个犹太教背景色彩浓厚的地方，竟然他们全部都出来欢迎一个这个反犹太教的人。对不起，我用那个话，那事实上是这样。这个主耶稣出来，从表面来看，他就是反犹太教，对不对？他在那个推翻了律法的这个安息日律法，他推翻了许多律法的诫命。然后呢，他往耶路撒冷去，不是找死吗？那不是等着人拿石头打他吗？但是你看那天特别非常奇怪，这个所有的人这个一反常态就出来夹道欢呼对不对这是非常对的。为什么？就是因为拉撒路复活好，那第3呢？20节这里说，那时上来过节敬拜的人中，有几个希利尼人，对不对？他们也来到加利利伯赛大这个腓利跟前来求见耶稣那我想连腓利那天都觉得，哇，我还真没有想到，我这个押宝押对了，你懂吗？这个我跟这么一个籍籍无名的拿撒勒的这个小人物，对不对？因为今天我竟然因着他，我也忽然变得重要起来了，对不对？人要见耶稣不敢直接见嘛，就要透过腓利。腓利腓利是谁？就这小名一个嘛。你能不能帮我我这个安排一下？这个腓利就是秘书长嘛，对不对？让我知道耶稣很忙是吧？现在各个媒体都在急着采访我就通通我们认识。我们从希腊来的，这么远来懂不懂？你总不能让我们空手对。秘书长，你的 schedule 拿出来看看，都满。还有一天，帮我们安排，我们见主耶稣好不好？菲利很神气都不理他，
这个菲利也发了嘛，从小他们都是被藐视的，但没有想到这一天他忽然变得这么重要。你看我形容对吧？对不对呢？那我讲的意思就是，我是不是乱讲？这个连李弟兄都讲的，这是主耶稣的黄金时机啊！李弟兄用这个词，懂了？那特别他进耶路撒冷，这个进耶路撒冷，在这样一个这么尊荣的情形里进，都给人一个错觉，什么错觉呢？就是他要去登基了，他要去做王了，对不对呢？所以呢，这个在这样一个背景下，主才来用这种方式启示他的死。什么方式呢？就是人子得荣耀的时候到了。然后呢，莫名其妙，人子得荣耀的时候到了，那菲利尾巴也翘起来了，然后这个西安德烈尾巴也翘起来。对，人子得荣耀。主啊，你知道我们这几年跟随你好苦啊，对不对呢？他到处被人逼迫，你终于得荣耀的时候到，意思就是我们坐你左右边的时候也到了。哎，对不对？对不对？对不对？哎，对不对啊？对不对？他们就等着主讲这句话，也等着主这一天，对不对？还有这个京城啊，门已为你打开，宝座啊已经为你设立，对不对呢？还有这现在就等着剩下看啊，谁最效忠，被选为坐在他左右边，对不对？他们所有的人都在那里这个整个的这个高原，哪里知道主后面讲了一句话莫名其妙，一棍子打下来，打得他们都一粒麦子弱不多，你看这个是不是太奇妙了，对不对？所以王弟兄我们看到哇，你看这荣耀到头发都闪光，那我就赶快做好了，过一回感谢主，我们有幸做好了。哎呀，这个人子这成龙的人子得荣耀的时候到了，我们俩说，他说啊，我说闷嘛，我阿门，意思就是说我不一定能做到秘书长，至少我做行政院长。对不对呢？哪里知道这个才讲完，我们梦都还没做完，这成龙王就说一粒麦子剥落在地上，这不是煞风景吗？哎，你看这段圣经，主耶稣是不是也是很幽默？对不对？而且主耶稣的确是有深度，对不对啊？一粒麦子剥落在地里死了，对不对？我请问你，这句话是讲给谁听？讲给谁听？讲给这些希利尼人听吗？当然不是嘛，讲给那些犹太人听吗？当然不是，就是讲给他左右的门徒听嘛。一粒麦子不落，而且对我一粒麦子，是吧？对我一粒麦子不落，对不对？神灵很稳重啊，他去过来的，对不对呢？一粒麦子，我跟你讲，那个真是不可思议啊，那晴天霹雳啊！一粒麦子剥落在地里死了，永远是一粒；若是死了，就结出许多的子粒。你看我们的主会不会是不是一个最好的申言者？他在最特别的时机，他抓住那个时机，也用一个最符合那个时机的情形，然后来扭转人那个天然头脑里的迂腐的观念，对不对呢？好，所以第一你看这个他这个你要看看，这是很特别的一个状况。那第二呢，你要知道这个当主在这里说这个人子得荣耀的时候到了，这个得荣耀。你对照后面他说一粒麦子不落在地里死了，你就知道他所说的得荣耀，当然不是当时犹太人、希利尼人，包括他的门徒所领会的被拥戴、受欢迎。当时你看整个外面的情景，多容易让人产生一个错觉，对不对呢？还万民拥戴，万人空巷。我跟你讲，主耶稣在地上真的没有几次是这样，大概也就这么一次。但是他刻意骑一个小驴驹子。因为这些主就叫你醒过来，不要做白日梦，对不对？这个他刻意这么低调，对不对呢？然后呢，他在那个就是要给你看见真正的得荣耀，不是外面被拥戴，不是外面受欢迎，对不对？反而弟兄们你要小心，你若是被拥戴受欢迎那可能就是麻烦大，对不对？好，他说真正的得荣耀是什么呢？所以主下面就讲这句话对不对呢？一粒麦子不落在地里死了就怎样怎样。那你要知道这句话他就是主就是借着他这个叫拉撒路从死里复活那个背景，然后用这句话来向你启示了这个荣耀真正的意义是什么？到底什么是荣耀？那第二呢，也启示达到荣耀必须经过的途径。清楚吗？第一个，他其实给你看见什么是所谓的真正的那个荣耀，它不是外面的受欢迎、受拥戴。那第二呢，你要怎么达到这个真正的荣耀？那个途径是什么好，第一个，我这个写得荣耀不是指的人外在的欢迎，
这与生命无关，对不对呢？对。你看，你要那种荣耀吗？你赶快选，你赶快去，那个什么选举的时候，对不对？这些政客啊，都是很荣耀，前呼后拥啊，对不对？什么后援会啦，又是什么会什么，都是。我跟你讲，那个荣耀太虚假了。对。我讲所有在我觉得所有在这个那个叫什么政客那个政客他们，或者说所有在那个环境里面，他没有真的朋友，没有真的朋友，对不对？他都是互相利用。啊，你可以被利用的时候，大家都来拥戴你。有一天你不能被利用，没有人理你了。弟兄姊妹，你要这种荣耀，好像他蛮希望的啊。所以以沉默表达抗议。我是觉得很可怕，这个荣耀非常可怕，对不对？好，所以呢，这个得荣耀不是指得人外在的欢迎，这个与生命没有关系。所有生命之物得荣耀，都是指它的繁增说的。对不对？这就是为什么这个主在那里，他立刻说麦子，麦子，对不对呢？这个麦子，而且你知道这边说的麦子是小麦，不是大麦。这个中文看不出来，原文这里这个伊利麦子那个伊利这个字啊，它是特别的一个词，是专门形容小麦，它这个做种子来的这个第一个单位，清楚吗？这个有一些字典上我去查过啊。好，那这边我就讲说，它特别这个在生命里的得荣耀，特别是指着它的繁殖。我去美国非常多次，非常多次，这个我从来不知道美国这个有柿子，直到上一次我去，我们被接待在，后来到一个柿子家，哇，这个给我们请我们吃那个柿子，好大好红啊，我才知道美国长柿子。后来啊，我们就在路上，有一天在聚会路上，我就远远看到我们这个，哇，一棵树啊，在人的院子里面，非常漂亮。整个树，你这太显眼了。随便一指说，地方看到一棵树，我们大家随便一指都看到，因为它到处都是树。但是它一指，我们都知道是哪一棵树。为什么？因为只有那棵树，你知道吧？好大一棵树，结满了又红又大的柿子。我简直难以想象，那样一棵树，那个上面可能有上千颗哦，可能有上千颗。你想想看，而且都是又大又红的柿子。你知道这多久以前发生的？我现在形容起来历历在目啊！你们呢啊愣在这里，因为你没看到，对不对？我现在讲到他还很激动啊，因为那就是那个柿子的得荣耀，清不清楚啊？所有的树都是一片绿，也很茂盛，没有荣耀。但是那里独有那一棵树，它不是一颗两颗的柿子，它也不是一大堆又小又丑的柿子，它结满了，结满了，弟兄姊妹，结满了。我简直不能想象，没有空间了，挤满了那个树啊，懂了？结满了那个又红又大的柿子。我就说奇怪，我来美国这么多年，我从来不知道美国有柿子啊。他说不，美国有柿子，但是美国人不吃柿子。你看傻瓜不傻瓜？结满了，那我说他们这长了这些柿子干嘛？都是让它长了，让它掉下来。那我就干什么呢？为什么要种呢？他们当然观赏。哎，这观赏也是，那有什么好观赏？荣耀的，阿门阿门。有没有人会这么傻，站在一个柿子树底下，都是叶子，真美，真美，叶子真多，又高又大，哎呀，太美了，真美真美。有没有人这样？我跟你讲，我那天啊，我们这个车子很快开过去，那大概就是几秒钟之内一个影像，直到今天我不会忘记。那这些印象太深刻，那就叫做生命里的得荣。什么是生命里的得荣？就是它的繁增。好，弟兄姊妹，但是你要进到这样一种的荣耀里去，主就说一粒麦子不落在地里死了，仍旧是，对不对呢？一粒麦子没有什么荣耀，特别小麦，那小小一粒，根本你都看不见，对不对呢？但是若是死了，就结出许多的子粒来。这就是为什么当拉撒路还有一口气的时候，主不去救他。我们人的观念都是医治，主的观念是复活。麦子不会因为医治而得荣耀，对不对？农夫啊，并没有拿一个听诊器，然后来啊，比方说，我以为是一个大麦子，真是一粒麦子，听诊器，然后啊，嘴巴张开，然后完了以后，他就哇结了千百粒麦子。有农夫有没有这种农夫啊？为什么这些都没反应啊？还是你们看过这样的农夫？
那个农夫是这样的，对不对？给一个麦子啊，听诊完了之后，医治完了，麦子就大量的繁增，没这种事嘛。麦子啊，要得着繁增，唯一的路不是医治，人都在想说怎么让他不要死，不要死，拉萨路要快死了，CPR 啊，人工呼吸电击，哇，跳起来啊，我跟你讲，没有用，人都是想保留一个现况，但是主说啊，主说我来只做一件事，复活，复活。弟兄姊妹，我们今天在经历里面也是一样，不要想让主啊来在你的现况里面救治你。这个主许多的时候不理你的祷告，不听你的祷告，好像很狠心，就是为了让你进到死地，死透，让他进来做复活的工作。好，那我们下一周的题目，请打出来好不好？就是第14章2节3节，这里也是让人非常容易被误导、受搅扰，就是天堂啊，这个基督教的天堂思想就是从这里读出来的。就是你们当信入神，也当信入我。在我父的家里有许多的住处，啊，这个我去是为你们预备地方。我若去为你们预备地方，就再来接你们到我那里。你看，因为这多美的一段话，所以我们都在等嘛。那天陈弟兄大概他在天堂里面是一个 A 级的大套房，对不对？啊，那郭弟兄也是啊，这个 A 级大套房。那我呢，虽然小弟兄，至少我有 C 级的小套房啊，因为在我父的家里有许多的住处，对不对？感谢在是不是这样？好，请你们回答一下啊，这个到底是不是天堂？